大家好啊，又是我，你爱的真同学 S 啊。视频开头可以的话，一定要帮老师来个点赞三连呐、啊，真的是谢谢大家。好人一生平安，所以本期视频很简单，久违的来吐槽一下那些小说中的傻屌片段。话不多说，走起。我的身体我做主，愿意给谁就给谁。你凭什么怀疑我、调查我？你竟然想跟我分手？说好的爱我一辈子，对我不离不弃的，呵呵，渣男！我最后给你一次机会，我们就当这件事情没有发生过，重归于好，行不行？我们还是和从前一样，我当你女朋友，你关心呵护我，我也保证再也不会让你发现出轨。等等等等，这一段女儿的自白怎么看着好像味道不对劲呢？太冲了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闻到？怪不得设定上贵为集团公司的公主，这么强的背景还能被女主一个傻白甜抢走男人呢、哎、不过也不一定是抢走了，这叫啥？这叫我不要东西被你捡走吧，懂不懂？不过真的有这种表气冲天的小姑娘吗？这遇到的男生到底是个什么心情？还蛮恐怖的呀。修长的手指放在方向盘上，老虎抬眼看向前方，深邃的眼眸微眯，淡淡的说道：我要吩咐什么，黎叔你心里很明白，别让他再跑了就行。说完老虎戴上墨镜，脚踩刹车快速离去，直接找到了好友小鹿。看到刹车几步，你是不是以为作者是个憨憨？写错了， no no no， 这怎么可能？这叫什么？这叫炫富！你仔细想想，我就问你，什么样的动力才可能做到这种骚操作？还不是因为动力太足吗？怕车子一瞬间飞出去，对吧？没个180万的跑车，想也不要想好吧？这他娘才是真正的凡尔赛，懂了没？懂了的把懂了发在公屏上。说完，老婆的男叔再次从那淡黄色小蛇的手上弄出来一滴鲜血。做完之后，那淡黄色的小蛇仍回到了小鹿的身上。此时这小蛇竟是温顺了许多，和小鹿也亲昵了起来。嗨，能不亲你吗？怕呀，手都给你抽血，还不就是打不过你吗？要不然站起来直接大嘴巴抽你丫的，你能说啥？手？哎，不对吧，你确定这玩意儿它真的是个蛇吗？难道还是个蛇身人面的变异种？哎，剧本有了哈，最后的蛇人族忍辱负重，哎，到最后一举夺舍男主，成功建立黄金蟒的天下。这剧本听过去怎么样？重生都市文，男主因为机缘巧合回到了小时候的时空，又遇到了曾经欺压过自己的坏人，在对方不依不饶的迫害下，还未成年的主角想了个办法，直接整死了对面。又因为没有成年且证据不足，最终无代价的解决了祸患。讲道理啊，是不是看过去还挺爽？虽然吧，重生文多少得沾点复仇，毕竟不复仇他重生干嘛呢？再受一次社会的毒打吗？贱不贱？但这种利用自身未成年的身份，加上成年人的法律意识，直接无代价的干掉对面的操作，哎，仔细想想还真是挺奇怪的，说不出来的感觉，你说呢？古代武侠言情虐恋文，主角一行人各有各的对象，一边游历一边行侠仗义。在途中路遇一户人家抛绣球，主角一行人觉得很有意思，便掺和了进去。结果好死不死，球刚好落在主角船的身边，但因为都有官配的对象，所以他们将绣球丢给了路边的乞丐。相亲的女方自然不同意这门亲事，主角一行人表示不允许歧视任何人，大家都有人权，逼迫大家闺秀家族必须接受这个结果。最后这个姑娘只能被迫嫁给乞丐。我靠，你搁这儿叠 buff 呢？这标签真的是我见过最长的。说起来，大家有没有见过更加杂糅的故事啊？有的话刷个一呗。说回剧情，主角团果然是不干人事，天生圣母心，只要有爱，世界就一定完美。为了满足内心变态的仁义道德，大家闺秀也就只能委屈你一下。毕竟你又不肯结婚，又不肯死，主角做大侠的也很为难呀。说好给乞丐的，也不能说话不算话呀。那没办法，只能想办法让你听话，比如杀你全家，你说对吧？不过反正剧情里，除了男女主，其他人根本就算不上人，只是工具。所以这么一来，主角团在江湖上的分评反而提升了，这谁能想到？言情文又是个乖巧温顺的良家女子，听从父母之命，媒妁之言，和男主结亲。但男主心中有一个白月光，因为不想就这样和小姑娘断了，所以他扮成采花贼，在新婚前夜强睡了女主，然后又故意散播出去，让女主声名狼藉，想要达成自己不娶女主的目的。然而因为男主家老夫人太喜欢女主了，原本应该是正妻的女主，最终还是作为妾室被娶了进门。女主因为不是完璧之身，受尽了冷落和白眼，而男主竟然觉得你都被我睡了，成了一个残花败柳，竟然还能哄骗老夫人让你嫁进来，真是个不择手段的心机女人。于是也跟着欺负和侮辱女主。这种情况持续多久了？有病赶紧去治好吧，治不好就死了算了。这种虐恋基本上已经不讲逻辑不讲法律，主要是虐恋，前期越惨后期越甜嘛，不是要反差吗？不是要爽点吗？来，直接给你整个致死量好了。不过这个男主嫌弃人的方式真的是挺与众不同的，我见过冷处理，见过甩脸色，还真没见过自己绿自己。别管是不是男主做的，传出去那不都是大问题吗？嗨，搞出那么骚的操作，他能是什么正经的男主啊？好了呀，本期视频到这里呢就结束了，如果有什么素材的话可以私信交流一下，有时候因为太忙没回真的是不好意思，喜欢的话可以点赞三连。